小子，胆小鬼，你根本不是我的对手，快把你的哥哥们叫来吧。加油啊，泰罗奥特曼。哥哥，哥哥，快救救我。艾斯，我们去救他。都停下，不然前功尽弃了。但是泰罗他眼看被打死了，要锻炼泰罗一定要有忍耐。泰罗，你要挺住，你要挺住，已经不行了，我得去救他。站住，艾斯。他哥哥眼看着泰罗死吗？不对，我们这是爱护泰罗。为什么不救泰罗？混账，应该好好想想，这是为了泰罗。泰罗，站起来，快站起来，坚持啊，泰罗。才死的，佐菲哥哥，哥哥，没想到会这样。泰罗，你的仇我们一定报。